民众缴了月租费用，却没有车位可以停，气的是 PO 网控诉。基隆西三停车场近期因为游轮旅客增加，导致停车场天天是满租，民众就控诉业者没有提前告知，导致他们付费却没有车位。反映之后，业者竟然是回复要租不租都可以。对此，基隆港务分公司就回应了，调整空间有提前告知，也有告知租户无法保证有车位。另外是游轮预计在6月底结束基隆港航程，届时临停需求量将会舒缓。